看看队友给我们抽的什么枪，我去居然是非常稀有的年兽狗杂。泪水打湿猪脚饭，发誓我要赚100万。Hello， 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尼玛好，我是乐某。今天挑战双人开金箱子互换武器，烽火清除赚100万。咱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爆率是否让队友得吃。先摸妹控，再开枪，保证把出金枪。居然出了一把金色的奥吗？这把大狙可是一枪一个小朋友的存在，再加上极品词条护甲破坏，堪称无敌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把极品大炮放到我们的老爷背包。这把枪不需要任何配件的加持，伤害也是非常高，只需要一个打远程的8倍镜。子弹方面的话，我们给他选择伤害最高的竞赛弹，50发子弹就够用了。咱们再用一键添加功能，这样子就有了药品投资物。OK， 一切准备就去直接风火龙都双排猛攻，利用这个时间卡一下复活点，回馈一下支持我的粉丝，谢谢你们的支持与陪伴。乐某马上突破150万粉丝，就差你的一个关注，还希望你们多多支持。进来了，这把又给我们复活到一个农村人点位，咱们直接把抽到的极品大狙丢给队友，赶紧过去看看队友给我们抽到了什么。队友居然抽到一把稀有武器年兽狗杂，听说这把枪伤害高后做力小，直接把6倍镜调成3倍，方便压枪。刚来到前面地铁口前面就起烟了，咱们直接丢个烤鸭，应该就在烟雾里面直接丢。可以看到准星有白色的证明，烧到了咱们再补一颗。听脚步直接从右手边直接上，没想到直接烧倒一个，还剩最后一个在脸上直接打。爆了一个红光，没想到居然爆了一个卡德尔 M4，直接拿上。刚来到辐射区门口，看到 BOSS 打倒一个，咱们赶紧上。没想到这个小伙子还想救队友，直接一波腰射带走，居然还有自救技，直接给他补掉，不给机会。爆了一把奥克斯，然后再来把 BOSS 刷了。没想到这个 BOSS 直接爆大金光了，居然爆了一把金枪，还一根金条，还不错。这边开到一根小黄鱼，来到这边开枪，听到楼下有好多脚步，直接冲。这个敌人还没反应过来，咱们直接打他个措手不及。他的队友就在后面，咱们直接提前枪消耗，直接冲上去配合队友给他拿下。2个7级装备还不错，没想到这个盒子一个橙光，3个7级装备，一把卓越枪。走着走着，这个时候队友被打倒了，咱们赶紧去帮忙。可以看到有一个还想跑，咱们直接6倍带走。他是倒地的证明，队友就在他脸上，咱们往左边靠，有掩体。听脚步，他的队友就在正前方等他出来，咱们直接一波秒他，给他拿下。没想到这个人直接爆大金光了，一个金色的7级头，又一把卡德尔 M4。钢铁猫前面又来人了，直接一波跳枪带走，居然还给我们送撤离电话。最后也是安全撤离，直接小赚一堆装备400万。